今天让挖掘机师傅来教大家如何快速的上托板。首先让两侧履带保持平行状态，然后调整挖臂角度。下大臂，把机身撑起来。撑起机身之后，两边履带同时往前走，走的同时收小臂。由于我们托板底盘低，可以直接走上去。待挖机全部上去之后，调整车身平衡点，防止偏重。最后我们把车身转回托板中心点。下大臂，放小臂，收挖豆，你学会了吗？